端午佳节即将来到，花莲市公所延续过去多年的关怀脚步，发送应景的肉粽给独居长者、低收入户、东区老人之家以及花莲县、花莲市的老人会长辈，让市区内数量总计近千的弱势家户以及长者们感受到过节的氛围。端午节前夕，市长魏家彦分别前往老人安养机构，还有各个社区的独居长辈家中来关怀。除了赠送粽子和生活物品，也关心老人家的起居状况。今天我们跟着我们公所的同仁我们萧哲威科长以及我们张轩里长一同来到我们东老来这边关心我们所有的长者那我想今天我要特别谢谢宋主任。那来到会场的时候，有跟宋主任询问我们过去这个月我们地震的一个状况以及我们长者的心理有没有受到一些比较大的一个惊吓那刚刚在跟长者的一个言谈之中那其实大家都觉得东老这边的设备啊以及建筑啊都非常相当的一个安全那今天也跟往年一样来这边赠送我们的粽子，然后来慰问我们的长辈那跟大家聊聊天。那待会也有两个个案我们也会在公所这边也会送到我们这些个案的手上也希望说佳节来临时祝福大家一切都平安健康快乐。每逢过节，市长亲自到访探视长辈，东区老家主任也表示非常感动。是，今天长辈们都很期待今天是我们的那个魏市长带着公所的团队来我们东区老人之家慰问我们的长辈，然后带了很多的祝福，让我们能够在端午佳节大家能够共度愉快的日子。好，那我们大家都很期待能够有社会各界的关怀，那我们在这边呢也很仔细的照顾长辈，好，希望长辈能够在这边平安健康快乐的生活。花莲市公所今年总共送出了1002份的爱心粽，希望可以让弱势长辈们温暖过节。谢瑞慧，欢迎市报道。